哎，媳妇来了，辛苦啦！哎呀，哪里辛苦了？你在家辛苦了。小宝贝感冒好了一点没有？好了好了，大宝贝跟小宝贝好了都好了，好了吧？龙妈，我说你在家里照顾小宝贝就可以啊。大家好，我是卓然，今天我们一起走进二哥逆行记的视频。二哥的妈妈生病住院了，二哥在医院照顾妈妈小沈，在家里照顾孩子。两个孩子，一个上学，一个在家生病。现在的二哥二嫂确实是很忙，尤其是二嫂家里医院的跑，天还不亮就起来去医院送饭。二哥看到二嫂来了，又是贫嘴不停地说二嫂只顾看看妈妈怎么样了，看看妈妈的病情还很严重，看来还需要在医院住些日子。妈妈实在是太劳累了，肺部有病，需要休息，也需要好的环境，好的空气好。在农村空气新鲜，吃的蔬菜也新鲜，还有二哥二嫂。大哥这么孝顺的孩子在身边守着，很快二哥的妈妈身体就会恢复健康。看到了这里，让我们感受到的是生活的不易。二哥的生活刚刚有了起色。前几天视频里，二哥还展示了自己的家庭是富有的，是幸福的。现在看来，妈妈住院又要花一大笔钱，不知道二哥的妈妈有没有医保？如果没有住院费用，还会很高的。二哥现在真得好好学车了，好好学车，考个驾照以后，小沈来回跑也就不用坐公交车了，他们上哪里办事也方便。看视频感觉小妍也不容易跟着镜头走，起早贪黑。我们看了清晨起床的镜头，我们看到日落西山的镜头，都是小妍辛苦拍出来的。有了小妍的辛苦，才有了今天二哥小沈的这么真实的生活展现在我们面前。小妍的视频拍得非常清楚，而且剪辑的也很漂亮，精致不啰嗦。要是按的二哥的话语来说，那是没完没了，啰啰嗦嗦。可是小妍的镜头该有的有，不该有的就剪掉了。二哥的话太多了，也正是因为二哥的话太多，才引起了大家的好奇心，每天都来看二哥的视频，看他们的生活从贫穷到富有，慢慢的过上了好日子。今天的二哥和小沈展现给我们的就是孝顺，他们确实是很孝顺的一对夫妇。祝二哥的妈妈早日恢复健康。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